我觉得你不化妆也挺好看的。难道我化了妆就不好看了吗？好看啊，只是我不想让别人也看到。阿爹，别闹了，我一会儿还有事呢。真想把你藏起来，只属于我一个人。我本来就只属于你一个人啊，把东西还给我好不好？我帮你化妆吧。好吧，但是如果画丑了，你可要挨打。好了吗？嗯，马上，快好了。好，好了。是不是特别可爱？不可爱吗？可爱，我让你也可爱可爱吧。好了，这才叫可爱，不能拿下来。太幼稚了。我就喜欢幼稚的，你还要拿下来吗？那好吧。走吧。下去吃早饭吧。iQIYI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